常见的一些中药里面的止咳平喘药。我们介绍两个都是你很熟悉的，一个叫做杏仁，这杏仁是肺的一个好药，苦微微，有小毒然后它是止咳平喘。同时，因为有仁的东西，它有油，润肠通便。那杏仁呢？我们常说有南杏跟北杏南杏甜一点，北杏苦一点。那另外还有一种像这种叫甜杏仁的东西，不一样的品相。我们如果要来止咳平喘的这种杏仁呢，不是我们要的。那另外还有一个东西叫贝母，很多人都知道，如果咳嗽不好，冬天的时候去买点梨来做贝母炖梨，把梨洗干净然后把贝母粉撒上去，一起去炖一下。这个吃以后能够润肺，能够止咳，能够祛痰，所以这个药是非常好的。那它是苦甘为寒，其实味道不是那么明显，但是主要就是点苦味，然后清热化痰、润肺止咳，还有消肿散结，主要就是拿来润肺止咳的。